碧鳞湖上漂浮着两把通体雪白的剑，剑上是两个白衣少年，二人目光望着彼此，一个平静，一个满脸欢笑，并且将自己的手与对方牵在一起。魏无羡，二哥哥，我们开始吧。蓝湛，一会我用琴音将水中的水行渊引出来，之后你以最快的速度用剑技将其斩断，切记中途不要停留，否则这些水行渊就会不断的蔓延。嗯。蓝湛轻轻点头，飞身让自己离湖面近一些，之后轻轻一挥手，取出忘机亭，一双手在7根琴弦上面来回拨弹，弹出了一曲安息。这首曲子让魏无羡感觉到了熟悉，他还从未听过二哥哥弹这首曲子，大概是前世听惯了吧。一曲即将接近尾声，湖面也出现了变化，原本清澈见底的湖水颜色越来越深。蓝湛调子一转，改弹了一首听心音。趁现在，魏无羡也落在湖面上，手腕用力控制入尘剑刺入水中，并用心神操控着剑尘，将每一只水行渊斩杀于剑下。原本这一切进行得好好的，湖中的水行渊也已经所剩无几了。可就在这时，被操控的温宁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来到碧鳞湖旁，一拳打入水中，打断魏无羡与蓝湛原本的计划。入尘剑回到魏无羡手上，还没等魏无羡回过神来，便被一只有力的手拉到了空中。二哥哥，我在这，你去解决温宁，你要小心。嗯。魏无羡知道此事逞强并不能改变什么，必须先把捣乱的人拦住，于是以最快的速度来到岸边，与温宁打斗。温宁虽然没有武器，但是每一拳都重如泰山，魏无羡即便用剑，一时之间也难以降服。而碧鳞湖当中的水行渊，果不其然的也开始暴涨，蓝湛一时之间也深陷其中。不好，二哥哥有危险！魏无羡将剑鞘和剑插着，抵挡温宁不断发出的拳头，双手紧紧地握着拳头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每次在关键的时候出意外？这又不是电视剧，还搞什么生离死别呀？魏无羡眉头紧皱，恨不得将全身的力气都使出来。与此同时，敏锐的嗅觉嗅到一股鲜血的味道。二哥哥，你怎么样了？无事。蓝湛用手抹去嘴角的血液，强忍着从喉咙里挤出的2个字。魏无羡听着，心很疼很疼。在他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：二哥哥不能有事，不能再受一点伤害。凝神，让我来帮你。脑海中的声音犹如黑暗中的一盏明灯，让魏无羡重新有了希望。按照这个声音的指引，魏无羡先一脚踢开温宁，之后砍下一个竹子，并且飞快在上面打了几个洞。做好笛子之后，魏无羡收回了剑，在没有自己一丝残魂指引的情况下，由心而发地吹奏出一段旋律，每一个调子都生生不息地涌入脑子里，同时也带着其他的画面，似乎受到笛音的影响。温宁以及碧鳞湖当中的水行渊也都受到了控制。蓝湛收回了剑，转过身看向岸边正在吹笛的魏无羡，他吹的那支曲子正是当年在玄武洞底自己唱给他的那一首魏婴。魏无羡好像失控一般，身体就像是一个漏了气的气球，控制不住的灵力不断的往外泄露着，身体周围发出一阵强烈的冲击，将碧鳞湖水行渊全部消灭。温宁此时也已经被震昏了过去。由于这灵力太过强大，就连草丛周围埋伏的人也都被殃及，一个不留神，就连苏舍都受了内伤。在这冲击消失后，魏无羡感觉自己就像是个没了气的气球一样，笛子掉在了地上，双手也无力地垂了下去，身体左右晃了晃，倒在一个人的怀里。魏婴，别睡。二哥哥。魏无羡举起无力的手，放到蓝湛还有少许血迹的嘴角上，轻轻擦拭着自己最后还是没有把他保护好。对不起，我还是太弱了，我还是没有把你保护好。
魏无羡一边说，眼中流出点点泪水。没过多久，便已经靠在蓝湛怀里泣不成声了。蓝湛也很难受，举起手为他擦去眼泪。魏婴，别哭，二哥哥，我好冷。没事，别怕，我带你走。魏无羡的呼吸很乱很乱，再加上伤心过度，导致气血逆转，猛地吐出了一口鲜血之后便昏死了过去。魏婴，魏婴！蓝湛大声地喊着，冰冷的眼中滴出了一滴泪，无声地落在魏无羡的脸上。原本极浅的眸子发出了一团血光，仿佛下一刻就要铸了魔一样。魏婴！蓝湛强制性的保持清醒，一团紫色的鞭子将蓝湛仅剩下的意识、清醒尽数摧毁了，一口鲜血吐了出去，直直倒了下去。由于蓝湛受到了重创，魏无羡脸上的障眼法也失去了效果。看着这张无比熟悉的脸，江澄紧紧地握着拳头。魏无羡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2个时辰后，蓝湛一直倒在地上，迟迟未醒，脸色也越来越白。直到蓝曦臣匆匆赶来，才捡回一条性命。忘机，醒醒，忘机！蓝曦臣2根手指点在蓝湛眉心处，输送凌厉。过了一会儿，蓝湛微微地睁开眼睛，四处寻找着魏无羡，却只见到一旁满脸担心的兄长以及他带来的数十名弟子。魏婴，蓝湛又一口鲜血吐了出来，之后晕了过去。蓝曦臣也顾不得其他，直接背起蓝湛，拿着碧晨以及魏无羡的入臣，一同御剑离开了。临走之前，交代身后弟子们几句，并将暗处埋伏此时已经重伤的众人一道带回云深不知处。莲花屋，魏无羡平躺在床上，身旁坐着一名医师，正在为他把脉，眉头时不时的皱一下。一边的江澄拿着茶杯的手都快要把茶杯捏碎了。你都把了半天的脉了，他到底怎么样了？还请宗主恕罪，老夫医术浅薄。这位公子他怎么了？这位公子受了很严重的内伤，恐怕……别说了，下去吧。医师松了口气，正欲出门，便听到床上之人大喊了一声，坐了起来，单只手捂着胸口，努力很久才睁开眼睛。二哥哥！魏无羡目光四处寻找，就是没有找到想找到的人，反而是看见最不想看到的人。若不是身体的原因，他真的很想立刻冲出去寻找他的二哥。见魏无羡醒了，江澄非常激动，又将那名医师叫了回来为他把脉。然而这次魏无羡却直该躲开了医师的手，脸上的表情既愤怒又着急。你们想干什么？不想死就别乱动，不乱动才有危险吧。魏无羡一边说，身体一边往床头缩去。江澄气得浑身直哆嗦，这要比之前他装作不认识自己更生气，更让他觉得伤心。自己等了他这么多年，他竟然一回来胳膊肘就往外拐。魏无羡自我调整了好一会儿，才总算定下神来，仔细看看周围的环境，并不是在云深不知处。难道他们把自己抓回来？那二哥哥呢？想到这，魏无羡有些害怕。可惜入尘剑不在自己身边，根本没办法跟眼前这个人来硬的。见魏无羡的目光没有看自己一眼，江澄更生气了，拳头握得紧紧的。事到如今，你还在想他？我想谁要你管？我现在要回去了。说着，魏无羡便拉开了窗帘，直接跳了下去。这不跳还好，一跳直接跳到莲池当中。毕竟他这间屋子当年还是他自己挑的，一开窗便能够新鲜的莲蓬，随时都可以偷吃。却没想到，如今这间屋子会妨碍他逃跑。啊！扑通一声，魏无羡直接插在了莲池当中。原本身体就无比的虚弱的他，直接在莲塘中昏了过去。待门生将他捞了出来之后，魏无羡已经开始有些发烧，但嘴里还是不停念叨着二哥哥这3个字。江澄是越听越来气，直接命人把他关进了地牢。地牢，一盘凉水泼过来，
魏无羡艰难地睁开眼睛，猛烈咳嗽了好几声，浑身上下没有一处不疼的。即使这样，他还是从地上爬了起来，怒视着眼前的众人：“怎么，还装死吗？你想怎样？”“我要你留下来，永远留在我身边，并且我还要你忘了蓝忘机。”江城的声音很大，震得魏无羡脑子嗡嗡作响。然而在他说完这句话的下一秒，魏无羡便立刻做出了回应：“不可能！”